我操，有精装，兄弟们，精装来了！装备绝品，又突破了，离火真气也突破了。OK， 离火真气双，从身后喷出一道火焰，双就等于是双重火焰是吧？变为喷射一道火柱，怎么个着法？我的龙焰，兄弟们，我的蓝焰，大家好，我是李平啊，今天咱们来玩一款这个全新的刷宝幸存者肉鸽啊，名字叫这个泰乌异世节啊，它是这个泰乌绘卷授权这个我们一个非常高质量的这个国风动作肉鸽墨镜啊制作的这么一款这个刷宝这个幸存者肉鸽啊，然后它这个游戏你看这个画风是跟墨镜还是很像的啊，然后它这个游戏呢就是它除了这个幸存者中，它结合了还有这个暗黑破坏神这个刷宝系统，它是有个这个背包啊，非常多的这个装备啊，包括还有这种绝品、奇品、极品，各种各样的。然后它这游戏应该是可以正式版是可以支持这个与好友一起这个在线联机的啊，不过试玩版目前还没有啊。然后现在这 Steam 上也是有这个免费的试玩啊，大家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这个下载来尝试一下。除了这个刷宝系统以外，它还有一个这个宝宝系统，有一个这个宝宝系统。这游戏的这个例会都非常的这个漂亮啊，非常的好看啊。还是有这个猫娘啊，还有这个蝴蝶仙子。我感觉它这个画风和音效啊，都比这个墨镜要更加的这个优秀一点啊，不知道为什么。游戏目前是这个试玩版是可以有这个使用2个角色啊，一个是这个琉璃啊，这个琉璃是这个玩这个火焰啊，也就是这个异常状态啊，异常状态流派的。初始是有一个这个龙吐珠发射火球，然后神火呢就是相当于是有个点燃，它有这个角色的这个一个被动，然后它有特质啊，就什么意思？就是你这个通关了这个角色呢以后就可以解锁一个特质，相当于是一个被动，可以2个被动选一个，相当于是一种这个路径选择，流派路径选择，远程攻法呀，或者是持续范围。就是总共有5个境界都是这样，好吧，这边也是需要大家点赞还有关注，只需要点一下屏幕中间的大拇指就行了，非常感谢各位啊，这对我非常重要，我也会经常推荐这种好玩又爽的这个肉鸽游戏给大家啊。那么咱们一进入游戏的精彩时光吧。他这游戏好像是没有那个的，Q 就是他那个全图吸的那个招式是。还真是鼠标瞄准这个。来，我们这个角色肯定是这个神火流的，神火异常状态会追加释放神火爆炸，叠加5层会爆炸。或者我们先突破一个，先突破我的龙吐珠啊，他这个角色开局自带龙吐珠，有2次刷新的，其实每次神火爆炸时获得增益龙珠。龙珠之力，我操！我这个 Q 是在 CD， 也是我用了以后就有全图吸了，说白了就是用一次有全图吸。先突破一个再说。每层龙珠增益还可以加我的暴击率，对，我们可以走龙珠流。好像解锁新的灵式了，对吧？这开局这个牢笼应该就是可以让你解锁灵式的。这边没有跟我的火有关，我这边直接刷，还是没有啊？这么背吗？有了神火，粉血弓，粉血爆炎，我操！粉血状态，粉血状态是什么状态？粉血状态就是能叠加神火。如果它爆炸了，就会追加粉血爆炎。好像确实上了点难，强度了一点。这应该就是粉火爆炎。龙吐珠继续升级。叠加神火概率增加，龙珠可叠加层数增加，且龙珠会有给他其他队友，但是我没有队友啊，我操！那算了吧，点 CD 也行。白色装备看不上，好吧，不要了。这个是灰血，这个灰血祭坛要留一留，这个很重要，这个。
发现这个游戏回血祭坛太重要了。完了，没有刷新了，坏蛋！哎呀，我想拿火的，哎，走到先拿火了，走到前面先拿一点火，怎么办？这3个都玩过了上一把，我能不要吗？我操！哎，来个武圣鞭法好像还没玩过，啊，武圣鞭法来一个吧，毒火异常流，异常流也行，异常流说不定也有说法。哎，这个鞭法看起来还行。OK， 粉血，粉血状态还会给敌人异常伤害增加，受到异常伤害增加，不错，那就等于是双燃，对，而且我有毒嘛，哎，不错，这个。啊，鲤鱼掠龙门，鲤鱼掠龙门。把那个灰血的吃一下。我把这个龙门越了。OK， 粉血，我操，粉血难道是先突破的吗？粉血状态敌人死亡时有概率传播，这个肯定很重要，这绝对很重要。这个清怪太重要了。以血传播，行云流水。哦，给了一个这个给了一个这个玉器化单啊，看看什么？加钱的掉率。掉落率，还有稀有度装备的概率，稀有装备的掉落概率。啊，减 CD 那肯定减 CD 啊，绝对减 CD 啊！哎，还有个紫装是什么紫装？哇，兄弟们，菱角狮子冠！我操，远程攻法持续时间、爆伤经验、失去范围加11，直接换了再说。这个就是在这里面站着就可以拿加经验，加经验。哦呦，我操！我粉血弓又要升级了，继续加传播概率。如果死亡的是敌人是精英或首领，则额外传播。这个没什么用，精英首领没那么多，那不如加点伤害了。龙吐珠也继续升级，吐珠生火概率减 CD， 所有异常攻法冷却减 CD， 漂亮！我们这把异常流。可以选突袭了，开 Q， 你看，如果那个经验变成蝴蝶飞过来，哎，我操，离火真气，我操，向前方喷出，跟随着你旋转的扇形火焰，Holy shit， 又是神火来，我喷火了，我喷火！哎，他这游戏还真是鼠标瞄准，这个游戏真是鼠标瞄准，这个很明显的，这个喷火就很明显是鼠标瞄准，这个我是这下我是真确定的。哇，我感觉我糊了这一把，我操，有点爆了，爆起来了，兄弟，爆！离火真气继续升级，生火伤害叠加生火概率，持续时间，哎，持续时间，这种喷火的肯定持续时间更重要。哦，又是什么东西？是什么东西？什么东西？我看看，让我来看一下。我赤月流焰剑啊，赤月流焰剑。爽。那它这个游戏其实应该出一个自动瞄准会好一点，因为它这个鼠标有点看不清，就是它这个是，毕竟它这个是 Windows 鼠标，它不是这个游戏里的鼠标，我有点看不清，有时候我不知道我的这个鼠标在哪里。当然你也可以看人物朝向，就是。哦哟，没东西了，那怎么办？还有没有什么异常的？反派其实也是异常。那不如来个继续中毒得了，丧魂吸吧。毒火啊，毒火！
现在目前还没有突破过呀，我们这一把。无声变法吧，中毒概率，中毒概率。你冲刺后会追加，哇，那这个厉害啊！哇，冲刺5，这个太屌了，但是这个好像有内置 CD 的这个。有一股浊气，精英怪要来了。哎呀，没有突破，到现在打精英怪还没有突破过呀，兄弟们！九死离魂手。为什么这离魂手好像没有升级了？精英怪来了。坏了。有没有灰血？现在很需要灰血的，兄弟们。会有极限闪避，我操！我操，吓死我了！还有没有回血？啊，先龙吐珠，赶紧先突破吧，准备。爆炸，所有功法减前 CD， 漂亮！异常功法额外加速，漂亮！3级，有没有回血？有回血，拿下了。关键哎，没回到，差点没回到，没点上。哎呦，好了，稳住了，稳住了，这下稳住了。这个回血救大命了，雪中送炭了。云图西吸一手，对，技能好了就用。这里其实也有回血。龙吐珠突破了，兄弟们，终于突破了。伤害。来看看龙吐珠连扩强，只会发射1个火球，但且碰到不再爆炸，而是达到射程上限时才会引发大爆炸。爆炸的伤害和范围会随着火球飞行时间急速增加。火球爆炸时还会抛出小炸弹，那肯定是小炸弹，肯定是这个屌，肯定是小炸弹屌。分裂了。先把这精英怪解决了，先，终于解决掉了，不容易啊！有新戒指，离火真气，接下来升离火真气，任意效果叠加异常或妨害的概率，异常状态提高。有个新戒指，哦，一模一样的，那它的词条不一样。这又要打什么精英怪了吗？又是什么？获得经验增加。离火真气4级，加伤害。你伤害确实是有点不够。任务成功。可以选，应该是可以选道具了吧？没错，玉器化丹、近战功法，这些是不是近战功法？追加伤害、钱币掉落量，你获得9阳光环。我有没有什么追加的呀？远程这都是远程的，哎，有个近战武圣鞭法是近战，你别说，有没有追加的？武圣鞭法是追加，
那这些都没用啊，这对我来说，那就这个呗，那就等于是强化我的鞭子呗，九阳丹，点 CD 这个是。刚刚那个能不能刷新啊？是不是应该刷新好一点？有新装备了，其实我还有复活的，其实灯火暴击率这个没问题，瑶光扇暴击率异常持续时间漂亮，这个好。我又有什么夜光七星冠，暴击率减 CD， 远程攻法持续时间，好像还是这个狮子冠牛逼。现在还没有看到传说，还没有出传说，这游戏看什么时候能出传说。这两个哪个更高？感觉离火真气更牛逼一点，我说说。天生离火吧，加伤害加暴击，哎呀，可以。我这个技能怎么用不了？我割草起来了。6级离火真气，森火爆炸时还会对携带者造成2次离火真气伤害，可以森火真强无敌啦！这下是真爆了。我又有一个回血的这个祭坛，OK 突破了。哎，龙鼠说哦，这已经突破了，那没办法，分血吧。分血伤害敌人受到异常伤害，这个好，肯定是这个是全部提升。可以给我其他技能全部一起。对，他这个就是墨镜的星座，墨镜开发商的星座。对，我回个血，还没突破吗？他那个刷新好像得等下一把才行。他那个装备不能直接补充刷新，传播概率、伤害、粉血爆炎、血炎光环范围增加，哇，这个可以哦，加范围，哇，什么东西？星光臂套。这是跟反派有关，突破了吗？突破了，粉血攻，反而是粉血先突破了。粉血攻爆，粉血攻将不再叠加神火，但粉血炎爆变为超大范围、高伤害的究极炎爆。粉血攻不再引发炎爆，而是用血炎光环绕敌人，血炎光环绕敌人，光环范围。也每秒受到生活伤，哇，那肯定是这个环屌啊，环住。但是我又有点想看这个究极研爆，我操，我有点想看这个究极研爆啊，有点，究极研爆。我操，有精装，兄弟们，精装来了，飘沙罗袜，冲刺速度恢复，移速全局增伤，伤害减伤，光环范围，被动描述你每移动10米，永久使你的远程攻法加伤害。我操，还能加弹射，满层还能加弹射穿透，来了，兄弟们，传奇装备，绝品！那个究极研爆呢？对，它是那个泰雾和那个墨镜，相当于是联合了，现在又突破了，离火真气也突破了。哎，
OK， 离口真气双从身后喷出一道火焰，双就等于是双重火焰是吧？变为喷射一道火柱。哎操，那肯定是这个离火真气灼。怎么个灼法？我的龙焰，兄弟们，我的蓝焰，哦！装备不是一次性的，是永久的。我操，有点爆了呀，兄弟们！我操，龟派气功啊！我超级研爆，其实也就那样。BOSS 烤肉啊，兄弟们！我对喷，我操，对喷，对喷，我操，对波，拿捏，哇，又爆了一个传奇，我操，还能升级啊？它应该可能以后还会有无尽这种化血灼，我操，对，化血灼，哦，绝品复活加3次，添加内伤概率加14冲4，全局持续时间，敌人掉落到地概率，你移动时会在身后追加释放持续2秒的血雾啊，而且造成伤害还能有概率添加内伤，对，太猛了，兄弟们，太猛了！戒和灼是不一样的。感觉它这个效果没触发呢。血雾呢？血雾在哪儿呢？不会我搞了半天，我这些装备都没触发吧？不会吧？远程，他这些装备不会真的是要下一把才触发的吧？远程攻法伤害0啊，好像是没触发呀，兄弟们，好像可能要得等下一把才能触发，也有。对，现在是试玩，对。OK， 非常期待，感觉很期待这个正式版。